我也就是个环保主义者，要不然就随便找个地方把你给扔了。明哥，你叫我什么？哥。明哥，我打不过我的。你也知道你欠打，明天醒了看谁打得过谁。 你醒了，我怎么会睡在你家了？昨天晚上不知道谁给我喝了可乐，对味精。真的有作用了？你觉得呢？你这个禽兽！我跟你说，你不是应该跟前任约定什么的吗？你怎么来我也……醒醒吧你！ 是你在人家宾馆睡得和死猪一样，我先丢了你才接你回来的。那你不知道我在这找工作，为什么不让我吃我这儿？不顺路。你这个人行了，别墨迹了，赶紧洗漱。一会儿要实地考察水上项目，我警告你，不许再掉链子，不许再动歪心思，否则有你好看。林森和你狗咬吕洞宾，我告诉你，我白小溪要是再管你的事，我就。